我来刚好看新闻现场哦，民进党的董事长蔡英文，很多人讲说他应该会去新北市选举，他今天下午明确表态了，第一个，他决定要连任党主席，而且不嫌五都，这样会不会造成民进党在大台北、台北县跟台北市双输呢？民进党现在内部已经出现声音了，包括新潮流系的大佬洪其昌，他们很多人都讲了，苏贞昌应该重新考虑一下，不要在台北市选了，回到台北县去，这个变局会出现吗？我们今天好好来讨论一下哈。那现在很多四位贵宾哈，第一是胡宗信胡大哥，好，谢谢大家好。第二是国民党的李化威馆哈，蔡正元蔡委员，大家好。各民进党这五都会提名小组的这些成员，以及总统委副秘书长哈齐迈，大家好。那你司法专家易宏哈，大家好。来，咱先来看下午蔡英文终于表态了。不只要选党主席，叫伊讲要代表关阿姐，要选五都，他全部都不要。来，我们看一下，已经进入到这个五都提名了哈。那党内当然就是必须要对很多事情都要做考虑，那变数也都纷纷出现哈。那为了让这个党能够稳定的来处理这些事情哈，那尽量把变数降低哈。所以我也决定在这个时候，做个决定。主席，所以意思是说五都有可能参与吗？我现在只有这个决定，就是说去竞选这个主席的连任。所以五都有可能吗？还是说是会排除在外？现在的决定只有这一个，没有其他的决定了。胡大哥，所以有人在抢党主席啦，他清楚讲党主席我是在连任，不要抢了。第二更重要，你老是要推我去什么台北县，我就是不选了。其实蔡英文有非常多的优点，但是一个学者或者是官僚出身人，他跟这个民进党过去啊赤脚冲出来的腾加卡总出来那种街头文化不一样的，所以你要他这时候下海寥寥可以去选举，其实对他性格是相当为难的。他表态我的分析原因是第一点，党务一定要有延续性，你现在一半了，他不能下车，面临这个五都选举的提名。第二点是，就像今天报纸出来的，你看群雄并起，吕秀莲也要选，陈唐山也要选，传闻中的谢长廷好像也要选，要赶快表态，不要说他，连党中央干部都会叫他表态。第三是今天的宣誓，表示他无意参选，就是五都的市长选举，就是不管台北市或新北市。我想这跟他的性格有关系，然后这样做是要止住揣测或传言，避免横生枝节。第四是我们看蔡英文其实化解到他这个党主席毕竟是一个外星人ET 外面进来的，他并不是传统民进党出身的。所以你看他过去跟过去的传统民进党的党主席不太一样，我感觉他好像压不住阵脚。换句话说，他的权威没有建立，我想真正的权威是除非他五都拿到三都，不然他的党主席还是非常唯一正当的。但是我还是这样想。如果苏贞昌坚持选台北市，而民进党在新北市不是强棒的话，那可能是一个战略的错误，搞不好会双杀，很怕是一个战略错误，就是会让国民党得到三席，国民党得到三席，事实上就稳住了马其诺防线。所以我觉得，就像陈世芬出来将苏贞昌一军，希望苏贞昌回防新北市一样，其实民进党不枉好好思考这问题。齐迈，本来也有些人在讲啊，就是蔡小英就去选台北新北市就好了，不要再兼党主席了。那昨天还出来消息，吕秀莲什么陈唐山都有意要选，先急着怎么样，赶快表态了。我想这个蔡主席就任民进党党主席，一开始当然做得不稳了，而且民进党当时也是风雨飘摇哈，就2008年败选哈，整个党准备没困去，等没去安尼。那但是蔡主席，我想这几年包括这四次的这个立委补选跟县市长的一个选举，大概大家党内或者是民进党的这些党员对蔡主席都是给予高度的肯定的。那假如蔡主席要竞选连任的话，我的估计大概党内各派系各领导精英大概都不会有太大的一个意见。所以他今天说他要竞选连任，包括吕秀莲副总统跟谢长廷院长都表态说，假如他要连任，他们会支持这个蔡主席连任。所以连任大概没有问题了。所以我想这个连任大概不是在党内应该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应该是有高度共识，也是说大家对于蔡主席的一个肯定了。那至于说他个人是不是要参选五都，事实上我们党内有很多人包括基层的这个声音，也希望说这个蔡主席能够为民进党
再战一都了哈，不管是台中或者是台北县，都有类似的这个呼声哈。那就党的一个机制来看，我们第一个阶段是表达意愿，我们也很清楚，也很了解，说蔡主席事实上他是对于党主席连任这个部分，他今天表达意愿已经很清楚。但是五都这个部分，我们大概到目前为止还在评估的阶段哈，也并未征询蔡主席的一个意见。等一下再来进一步请教你，那个蔡委员，所以有两个嘛，他说他党主席要连任哦。那里面碰到一个大问题了，你不党主席，你又带着去参选，已经是个问题了，对不对？第二个，记者一直追问他，五都要不要选？五都是不选的啊。不过从蔡英文主席的说法里面，他只是很肯定的说他要选民进党党主席，但是他并没有完全排斥可能去参选哪一都的市长的一个机会。所以这个不能变数太多了，不能随便再加变数。他是只是说有其他的变数，但是如果真的民进党到时候找不到人的话，他也非下海不可啊！所以这个东西并没有排除。可是我们国民党一定是把他视为一个很强大的挑战者，不管他摆在台北市或新北市呢，我们都应该严阵以待。因为就像中信兄所讲的，蔡英文不是很传统的民进党人，这种不是传统民进党人呢，对国民党的竞争压力呢，会比传统民进党人更加的大。特别是在台北市跟新北市，哎，齐迈，那党主席可以代职，然后去参加新北市或台中市吗？我想这个蔡主席大概他本身的一个意愿，他目前为止并没有表达得很清楚了。那这是决死不参选这个新北县啊，或者是说这个台中，大概也还没有了哈。那不过其实这个兼职参选的过去的例子也很多了哈，比如说总统兼任总统参选总统是党主席，这个也有，在民进党也有啊，或者是说这个很多的这种代职参选，其实这个并不是问题了哈。所以我坦白讲，就蔡主席连任的这件事情，是党内所有的派系里面大家都有一度高度的共识，这个没有问题。但他假如说参选台北县，到底代职参选适不适当，或者是说还是他要二择一啊？这个到这个我们并没有讨论。啊，到时候会不会很多争议跑出来？有些人质疑说你是党主席的，你自己还选举啊？这个我个人的观点哈，不代表党内其他人士的一个，我认为没有太大问题。义宏，他特别今天是有讲，他为什么选在今天表态？一共民进党现在五都候选人都已经在提名阶段了，党内对许多事情必须要全盘考量，变数已经都出现了嘛。所以我现在党主席，第一个我确定要连任，第二个五都的这个人选，我原则上我是不选的，让整个变数可以定下来了。当然。我很早就认为蔡英文不会选新北市，因为以他来讲的话，他不需要去选新北市嘛。如果他也去选，苏贞昌也去选，如果两个都选上的话，那什么两个 A 卡都套在那边吗？还是两个 A 卡都违反承诺都跳出来选总统副总统呢？我认为啊，新北市的话，民进党不会怕没有人，小英去也不见得一定会赢朱立伦呢，派别人去。打起来，我觉得成绩也不会多难看呐。好，那这种情况下，小英当然要表态嘛，因为太多人要拱他去写新北市了，他赶快把意愿表达出来啊。那像齐迈他们这种提名小组的，他说要征询小英的意见，我觉得不必征询了。小英已经明白告诉你说我不想选，你们不要想办法拱我。那你这样还听不出来吗？那小英党主席，他假如不参选的话，他在处理党务会比较。态度会比较超然嘛，就跟那个苏贞昌一样嘛。苏贞昌大家希望他去选新北市，他不要啊，他的意愿就是我要选台北市，就是给你表明的很清楚，这种就很清楚定调了嘛。所以胡大哥也是因为苏系某些人啊，就说台北市我已经落职了，就是苏贞昌嘛，现在就推你到新北市去。今天是蔡英文等于很明确讲，就是说你不要一直推我去新北市，我也不去了。我还是希望像苏贞昌哈或他的幕僚哈，好好思考。有时候不能只以自己的观点看问题，我希望你从党至少从组织的观点看问题。所以我在说啊，如果苏贞昌一定要选台北市长的话，国民党一定把所有资源挹注下去，让郝龙斌连任嘛，就歼灭你嘛。换句话说，坦白讲，国民党现在是有中央行政资源，他会运用他的一切资源让朱好强，因为这是马英九的马奇诺防线啊，他不堪这三个。朱好强任何一个防线出现漏洞嘛，所以这时候如果苏贞昌能够回防这个新北市，然后或许让蔡英文来选台北市的话，一起下去的话，刚刚郑云兄讲得很好，他是国民党在地的台北市选出来本土的啊，他说像蔡英文在台北都会区是有卖点，我也是认为这样子啊，因为在我看啊，蔡英文当然现在还言之过早，但是毫无疑问的他的表现。他已经具备至少正副总统候选人的格局啊，
他因为他是新脸孔嘛，因为你看四大天王民进党都是老脸孔嘛，他在这里面有他的特殊性，包括他提出了十年政纲，为什么不能提呢？我不认为李秀燕说莫名其妙是对的。你看这个礼拜的时代杂志提出未来十年十大理念，一个杂志都要提十年的十大理念，党当然也要嘛，当然你要提出公共政策嘛。我意思说，这么好的机会，其实苏贞昌不要太突出个人，我觉得民进党我希望你们了，你们已经落败了，把个人主义、把他个人想法，把它先湮灭掉。五都的选举，包括高雄秋菊问题，好好来思考，做全盘考量。你是有可能执政嘛？但是如果你内部自己都没有搭配好，你不可能拿下三都的嘛。所以我倒觉得这个问题，民进党应该好好坐下来，一起坐下来，大家好好谈。党内要开个会嘛。就像中共啊，他危机的时候，他要什么政治局扩大会议，把所有的顾问都找来，这个意思嘛。党就这个意思，把所有人找来说，这问题大家一起来解决，不是苏贞昌，也不是四大天王，怎么集思广益解决问题？如果你不能解决，你可要拖到2016才有执政机会。我同意中信的啦。其实蔡英文到台北市是比较好选的，他也会比较有意愿。苏贞昌抢先就漏，那对啊，苏贞昌强调了嘛，所以苏贞昌先讲先赢，他强调了，因为苏贞昌在台北县啊，就是新北市啊，他有他的基层的力量，有派系。那新北市他需要你地方的人脉，那是台北市呢，他你这个形象啊，空气票比较能吸引空气票。那你新北市的话，你的基层的扎根要很扎实。当然是苏贞昌选新北市，蔡英文选台北市比较好选。但是苏贞昌他摆明了，我要选台北市，这样一抢的话，蔡英文就很难落子，他当然就不选了。他不选啊，弄到后来就可能就双输了，对不对？现在国民党在高兴了是吧？现在看，包括朱立伦今天在问他的时候，还是在两岁哈。也不是高兴啦，这个总是如果说苏贞昌这个局已经把这个蔡英文原来的布的局给破坏掉的话，那这种所谓的内讧的情绪破了蔡英文的局，蔡英文又破了苏贞昌的局。很明显的，一开始他们是说苏贞昌能够把新北市攻下来，那他民进党至少有三席五，就是3-2的一个机会了嘛。那现在如果说苏贞昌跑来台北市，又没有实质把握的人选可以在新北市来选的话，那等于说让我们国民党在基本盘上就站在一个所谓3-2轮到我们占优势的一个局面。那在这种情形底下的话，等于表示说苏贞昌是把这个民进党可能3-2的机会把它扭转成国民党可能3-2了。所以这个所谓的什么双城奇谋等等谋的结果对我们有利，我们当然是很高兴。这样一来相对的我们的压力会比较轻一点。可是到最后会变成什么局面，目前可能民进党也还在思考当中。因为不管他们做各种民调也好啊，苏贞昌跟郝龙斌啊，有说赢有时候输，所以是高度不稳定的状态。但在新北市啊，他们除了蔡英文以外，没有一个人能够赢朱立伦嘛。所以朱立伦铁赢的，然后这个胡志强铁赢的，那我们还搞不好还可以挥师南下，我跟你讲。来来，齐派，所以人家什么抢三已经先抢到三，搞不好会到大台南到高雄去了。这样的话，当然要恭喜国民党啊。不过民进党大概也没有那么弱了哈。那其实，假如你问我说哪一党的党员比较肯为这个党牺牲，我觉得大概是民进党的机会比较高了哈。那先弄到后来，送苏贞昌牺牲几看看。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像国民党这个周锡伟或者其他人的一些问题，他们为了争一些问题，这是不相上下的哈，在整合上是比较困难，因为国民党毕竟是他是过去除了说地方派系啊，或者是说这个他的这个个人的形象之外哈，我想就民进党来讲，这个地方的整合大概问题不大了，比如说高雄县跟高雄县市跟台南县市这个问题，民进党的提名上大概民进党的集结没有健康的问题了，所以你即使说秋菊之争很激烈，但是这个就我一个长期民进党的观察来看，这个整合不会有太大问题。刚蔡委员是直接讲了，人家已经连台北新北市可能都已经抢到了，你们对，所以我就是说，民进党现在剩下的局大概就是台中、台北县跟台北市嘛。好，那台中你先不看，大概就台北县市的这个问题。民进党确实，我这个不会演，就大概一半，因为讲苏贞昌在台北市算，加一半另外，因为苏贞昌应该在台北县算，一半，人质互见啊，你可以讲很多理由啊，这个大家要下判断。
你一个政治的精算师要下判断大概都很难啊。所以这个苏贞昌假如去台北市，就成为刚刚蔡委员讲，那这个国民党重兵部署台北市要消灭苏贞昌啊，那相对来讲我们台北县也会有空间啊。所以我比较这个乐观的来看，就是说我觉得坦白讲，在党困难的时候，民进党愿意牺牲人当然很多。起码现在关键是说，你们本来期待新北市有个强霸嘛，那小英今天已经跟你讲，他原则上是不选的啦。所以你本来双城奇谋是苏贞昌加蔡英文，对不对？现在搞不好双杀，两边都输。我的重点是说，这个萧美琴去花莲县选，那为什么萧美琴愿意现在变成去选立委？他这个起亚温系的啊，拿金价公被叫国民党人没起亚算，大概国民党人拢没起啦。但是民进党这点较可爱所在来讲，大概党需要派谁去那边选？我想全党上下脚一致的话，那个人大概这个要遵照党意跟民意去开疆辟土去打拼，这个机会会比较高啦。那更何况说台北县民进党也不是说拢能开拢无人，包括尤锡坤，包括谢长廷，包括这个苏贞昌也好，或者是陈景俊、庄硕汉等等，很多人也表态要参选。所以我想怎么样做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布局啊？当然蔡主席也是考量的人选之一啦，至少到目前为止，蔡主席并没有把话讲死，不见得蔡英文的，这比一比，你看刚手指头至少有五六个嘞。刚才齐麦兄啊，那是做广告的用的。你想想看，说我们周锡玮是不是为党牺牲？是啊，是为党牺牲啊。那朱立伦放弃行政副院长下来选，是为党牺牲，也是为党牺牲嘛。那所以，因为这两个旗一打的话，苏贞昌不知道打什么算盘，就跑到这个台北市来，就破坏了民进党原先的所有的布局。所以肯为党牺牲是本来拿得到了，后来故意放弃才为党牺牲。所以在这一点呢，我们是给这两位先生一个很高的一个评价。那至于所谓的说民进党在台新北市的有一堆人选哈，那我们是觉得如果其中任何一个出来选的话，我们会更省力哈。啊，这一点也希望民进党早点，不管是尤锡坤啊、谢长廷，然后其他人哈，如果民进党能够派他出来选的话。那真的，我们应该送个匾额给民进党，就是惠我良多啊！我是比较谦虚一点的啊，坦白讲，这个选举还没有这个结果揭晓哈啊，蔡委员公安那喜，我看，不是我讲人选比较自得意嘛，我讲不是，所以我坦白讲，不愿意面对现实。不，这个选举并不是民调了，你只是民调啊，哪里啊？那讲这个郝龙斌嘛是，当然是输我苏金昌啊，不一定讲苏金昌。我跟你讲，不相上下的意思。所以我觉得坦白讲，这个怎么样提出比较好的政策愿景啊？上下党的团结、执政的能力，这个恐怕都是选民。好，我们开完会听观众朋友的声音。另外，今天民进党开始出现一个很不一样的声音，不要以为说今年啊，你在台北市一定是看到苏贞昌的，包括新潮流系统里面大概已经有一半的人，包括洪其昌、林卓水，他们认为说民进党在台北新北市还是应该要苏贞昌，已经有人在劝他赶快再回去了。我们再讨论一下，马上回来。